百外人来到庙埕，大声喊馆长救命！因为风台来美上美社区400多户淹水，损失真严重。这台钢琴买的时候15万，整个都坏掉了，连电这么高，水都淹到这个地方。淹水淹米外高，客厅内底装潢、橱啊、灶台、家电拢坏去，拢爱换新的，一个月加开120万。淹到这边，我的瓦斯炉拢淹掉，没用气，还啷个没洗呢？电子锅，拢淹掉。要求管户会当到阮家嘛？因为阮家每一户的损失，一户拢了差不多20万以上。当时水淹差不多半楼高，因拢避去二楼。水淹两天才退去，家具穿一个月穿还袂煞，因认为第五户全局爱负责。高滩地太高了，清淤还有疏浚都没有做好，河川分署要拿钱出来赔我们的损失。拜托，咱的赖总统会当讲哦，破例唔免即刻讲改几十公分哦，凡是有积水的，咱就来个补助，安尼好冇？美上美社区是伫咧嘉义县最上乡的柳新村，社区边啊就是八江溪，当时大水就是按布宽破去的所在淹入来，即马用阿门头补起来。但是大家嘛是袂放心，河道内的私有地，占大概50%没有征收哈。每上面比较需要做清疏的段落，我们就全部征收。下个月发包，大概10月底前做清疏。在地人认为讲，布环嘛无白体啊，干那用阿门头高高的安尼尔，后摆大水来感动会掉。我看哈，不看不看，即卖有空起来，遮拢是有空起来，遮拢是哈，用那么空来灌起来安尼尔。风台来，这应该搁帮伊啦。整个堤防的保护是安全无虞的哈。第五河川分数的保证，可能大家拢无信心。淹过一摆，大家才知影讲。淹水的恐怖，民视新闻嘉义报道。